我最近探索到了一处从中国出行便利并有着异国风情的旅行地，像我一样持有中国护照的游客可以在抵达时办理落地签。来这座魅力城市旅行就是如此轻松。大家好，我是 Winnie， 这是我第一次来到柬埔寨，我现在身处首都金边。一些朋友邀请我来体验这个美丽而具有异域情调的城市，这里有独特的南传佛教庙宇，交织着旧殖民特色与辉煌的高棉文化。来金边旅行不仅便利，而且出行安全。金边的空气清新，它还有很多的景点，我已经将它们列入了我的必看景点清单。仅仅是身处寺里，我就能感到内心的平静。塔山寺能吸引这么多人前来造访，也就不足为奇了。我所住的酒店叫金界，它的位置得天独厚，距离市里的所有地标景点都只有10分钟的车程。酒店里有700余间客房和18间餐厅，以及一些娱乐场所。它是柬埔寨配置最齐全、最大的5星级酒店之一，这里也能说是湄公河区域的娱乐中心。我的所见所闻让我为之着迷。为了能更了解酒店，今晚将在酒店举行庆祝派对，并且探索酒店里的午夜时光。在此之前，先去房间休息一下。地球人都知道我爱 K 歌，点一首经典粤语歌，一展歌喉。而在市里最时尚的金界高级俱乐部里的乐趣就不必一一描述了。这家俱乐部其实是法国时尚电视台旗下的品牌，我想今天也玩得差不多了。一些人或许会更倾向于有现场乐队或 DJ 的金界夜店 Darling Darling。 金边是座不夜城，但我明天还要早起呢。金边野生动物园距离金边市区以南约40公里，园区地域辽阔，囊括了6000亩的再生林，使它成为柬埔寨最大的动物园。这里是1200余只被营救的野生动物的家，包括一些濒临灭绝的亚洲象、老虎和熊。幸运的话，你还能野生捕获到园区里的动物，与它们互动，例如我遇到的这只可爱的鹿。不过我是特地来见一只在1岁时被营救的亚洲象，它的名字叫 Lucky， 也就是幸运的意思。当时呢，它非常的饥饿，而它呢也失去了自己的母亲。现在呢，他生活得很快乐，已经19岁了。与这只温顺的大象互动，是我这一生人中最难忘的经历之一了。我将和我的朋友邱敏金见面，他是一名在当地中文电视台工作的电视主持人。Hello， 敏金，很高兴见到你。哇，我好期待这一次的金边行，你首先会带我去哪里逛一逛？那我们就提前在三轮车 Cyclo 逛逛金边的风景吧。好啊，走吧。市里有一些私人交通工具可供选择，例如这种被当地人称为人力三轮车的交通工具，乘坐在三轮车里更能舒适地享受街边风景。我们将前往位于金边市中央的独立纪念碑，
距离金界只有一小段车程。受高棉文化的影响，我被鼓舞着试穿了婚前传统服饰，照了一些相片留念。我一直认为柬埔寨的传统服饰啊是很高贵华丽，代表着高棉的民族文化，所以我也非常好奇穿上这样特色的服饰的我到底又是什么样的呢。那你教我说一句柬语吧。好吧，那就说准备说吧，您好。 OK， 准备说啊，像吗？当我回到金界时，我感觉自己还处于刚才的角色当中，在品尝高棉皇族料理的同时，我们欣赏着这些美丽的传统舞者带来的特别表演。高棉皇族料理囊括了柬埔寨各地的食材，这样一份柬埔寨式的晚餐与曼妙的舞蹈相结合，既宁静又典雅，可谓相辅相成。酒店里特有的首个位于金边的屋顶泳池和酒吧，是一天的忙碌行程后的放松佳地。柬埔寨在2016年接待了约90万中国游客，比2015年增长了20%。预计在2020年时，中国大陆游客的年客流量将达200万人次。其实往周围看看，都不难发现中国游客正日渐增加。现在我和我的朋友邱敏金在大皇宫里。金边大皇宫是高棉建筑特色的最佳范例。中央市场是一座独特的装饰派艺术建筑，里面贩卖服装、纪念品和珠宝，在游客和当地人中十分受欢迎。这个 Central Market 呢，游客过来金边的时候呢，不能错过的一个市场，因为里面各种各样的东西，比如是那种纪念品啊，你看看那些东西啊，就是含有柬埔寨特色的东西，这边都卖。然后做生意的人，他们中文啊、英文啊，他们都会说，也很热情。然后我们也可以讲价还价。大家都知道我对美食的热爱，而金边从不缺来自世界各地的美食佳肴。如果想吃中餐，我推荐位于金界里的御品轩。酒店里的服务标准和餐饮的质量都能达到中国游客的期望。我点了一份湿奶油大头虾、清蒸顺壳、鲍鱼饺和我最馋的虾饺。金界提供许多不同类型的餐厅，他们的菜肴正宗，质量上乘，有从柬埔寨到中国到全球各地的菜系。如果你像我一样喜欢吃宵夜，酒店里也提供全天候的中式便餐。在这家新开张的玉皇街步行街餐厅，我推荐你尝试马来椰浆饭和杂锦红豆冰。你在金边，你会感到宾至如归，十分惬意。金界的地下步行街及名牌零售商店也值得游览，这条购物大道连接着金界和新开发的金界二期，二期将提供1000余间客房、一个娱乐中心以及10间新的餐厅。这条中免步行街由中国免税集团运营，不出市区就能享有免税购物，可谓是最好的奢侈品购物体验。我的当地向导邱敏金是一名在当地中文电视台工作的电视主持人。今天我们将在小型赛车场里进行卡丁车竞速。OK， Vinny， 我们今天体验一下我们郊外的卡丁车，因为这些卡丁车呢在城市里是没有的啊。嗯，好，我们出发。嗯 ，OK， 开始。
我很喜欢马，所以一会儿就和他熟络起来了。而我的朋友金则在开始时有一些不安，等他适应了，我们就在距离湄公河几千米处的乡间里骑着马漫步。如果你喜欢探险，田野骑马乐将会很适合你。我要先走了啊，那下次到柬埔寨的话呢，会再找我，我会带你去更多的地方玩，那享受你的晚餐，拜拜。我和我的朋友敏金道别后，就踏上了探索金边的最后一站，湄公河游船。游船位于洞里萨河与湄公河的交汇处，在游船上听着舒缓的音乐，看着过往的船只，等太阳落山，好生惬意。到这里就画下了我首次探索金边的据点。尽管人在异乡，我却因为当地的文化和美食，好客的当地人和朋友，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湄公河载着我对家的思念，缓缓地从柬埔寨传递到中国。